这个有点准，对，这个有点准，对吗？对，有时候我会比较，你说他花心就完了呗。那也不是，只是说对，没错，有些时候我会不太理解，比方说有些女孩子她真的想的比较多比较细，或是过于敏感那种，我就会觉得对我 对我这种性格人来讲就觉得有点累。对，所以她的跟我特别好，因为我是男孩子。没错，你们两个倒是挺配的。对，不是这个意思，不是这个意思。天哪，明天就上网，今天就上网了。其实就是我们平常相处的比较没压力，大家都属于那种就我们就没有性别，说笑啊，哎，也就过去了那一种。你们就应广大观众的要求成了吧。好，他们俩的性格分析完了啊，赵波看看赵波的，猫、鸟、水、玻璃。空气，看看学学人家的。我觉得老师你先不说，我看到我都觉得他的性格的确是会想很多，想很多。对，他的最大的问题是他喜欢咖啡色，然后呢他对他自己不了解，他在虚幻中生活，而他却是一个非常固执的人，所以他跳楼跳得很冤枉。你跳楼跳得很冤枉，你那个潜意识的自己已经很强大了，他逼迫你做太多事。逼迫。赵波，你从小就是这样一个小孩吗？我觉得可能是越大越复杂吧，而且我觉得最怕我最怕自己是善变，因为我觉得我这个时段我可能这么想，但是过段时间我自己身不由主，我又变了，所以我很烦这个事情。我听说赵波是基本每隔五年就会有一段时间精神处于就是有一像恍惚状态一样，因为我知道你之前有一次在上海还在哪儿，就走着走着自己钱包啊包被人偷了，自己完全不知道，那是几年前的事。对，那是就是2000年，就是99年底，就等于我05年出事的前五年，然后我就很害怕不要是一个周期性的发作，那我就得想着过五年我就得就得提前住进一个什么疗养院，我就害怕。应该不会吧？他这个是蛮严重的，他蛮严重。当然他摔过一次，跳楼一次，他心里有一些警惕。他的最好的优点是聪明，最好的优点是聪明。人太聪明了不好吧？对，太聪明，抑郁症的人要晓得你太聪明了。你聪明吗？一般来，赶快说一般。心如呢？我有智慧。你答得好，我们要的是智慧，不是聪明。聪明可以分小的智慧和大的智慧。水性的和晶体的，就是 liquidized 和 crystallized 两种，所以你呢把水性的搞得太强，你上面写水，他知道你的潜意识那个自己知道他是聪明的人，他想要有不同的表现，就没有想到他让你从上面摔下来，他发现你是玻璃做的，你这个玻璃做的感觉是从你掉下来的时候的感觉。但他生活中我知道他压力很大呀，情感的压力，一个单身女性在大都市里面还要有生活的压力，那这压力不解决的话他走不出那个圈子呀。老师，压力解决就是要智慧，就还是调整自己的心态。我觉得对，就那段时间我自己的心态就看事情的眼光不对，就把我自己看成是就是一个没有就不自信了，就那段时间。但其实如果我恢复到自信的状态，我觉得很多事情其实都是很容易解决的。对，因为聪明是对自己来看，从自己的角度看自己得到什么，自己损失了什么。智慧是从整个大局面在看，所以你要学的是智慧，看整个大局面。小熊、蚊子、金钱豹，他们笔下的动物带出各自不同的潜意识。他们两个非常合得来，因为谁说？蚊子、金钱豹，我没听明白，谁和谁合得来？你们俩就这样了吧？自己跟自己对话，究竟是独树一帜的论点，还是切实有效的方法？
你要很诚恳的讲，而不是啰嗦的说一大堆。他比较会啰嗦说一大堆，因为他自己跟自己啰嗦一堆。你真的会聊开了，你自己会是吧？对，我会想很多，然后进入剧情，然后编很多台词。可是我觉得有时候我们编剧，对啊，我现在就做编剧。曾经也许也会有过类似的经验，比方说我觉得每个人可能都会曾经失眠过嘛，当我们真的失眠的时候，可能真的跟自己说话也睡不着啊，怎么办？陆有约明天继续为您呈现特殊的抑郁心理课堂。